宝宝流鼻涕用生姜敷脚底有奇效，本来我是不信的，结果试了一下还真行。家里如果有宝宝受凉流鼻涕，就用生姜切小块，开小火慢炒大概5分钟，把水分炒干，等温度降到温热以后，用透明的保鲜膜对折贴在脚底，包裹好，穿上袜子就可以了。白天晚上各一贴，像昨天芊芊还流着鼻涕，今天一点都没了。注意要把生姜炒干，贴到这个部位，生姜温热可以通过涌泉驱除寒气，对付宝宝鼻塞流鼻涕很有效。正好需要的宝妈们快收藏起来试试啦。